有人在拍照，不能过去。等一下，有人要拍了。在这里站着。我们彰化市公所将整个扇形车库的铁道文化观光啊建设起来，所以我们在12月的25号到26号，利用耶诞节在这里办理啊 Tiki 罗圣诞嘉年华啊按。25到26哈，下晡2点较晏暗啊，咱伫遮拢有音乐，啊有表演魔术，有囡仔上爱看悠悠姐姐的表演，欢乐，彰化真幸福。让我们在这里散步到铁道文化散步，非常的悠闲而幸福浪漫。那这个我们会用这个来推动整体的彰化的铁道观光，加上寺庙古迹文化，八卦山的啊三个登山生态观光步道，会一系列的啊整个串联起来，来发展啊彰化整体的啊这个观光产业，让彰化的美食小吃也能够带动起来，让彰化的经济繁荣起来。那已经感受到啊这个间隔。啊，铁道文化观光啊，吸引的啊，每一次的活动一天都吸引啊2-3万人的来进来参观，进来消费。我们非常感谢乡亲一起来努力推动我们彰化的铁道观光，感谢大家。若不能爱想爱的人。哦，不想讲。就大一点，彰化的朋友，热情的尖叫声，今天送给大家。曾经我要这个音哦，准备好，喜欢在。爱上你。